道在日常生活当中，修道是件极平常、极平时之事。只要将五伦八德于二六十中，自自然然行之于日用之间，不但独善其身，而且兼善天下。这便是修道。若是为了修道而破坏了正常生活，甚至荒废正业、狂热、冲动等，皆非正确信仰所应有之表。